睡醒有点混乱，我像个笨蛋，整个早上我妈妈围着我转，怎么又会迟到，书包没整理好，红领巾找不到，又落在学校，校门口辣条一毛吃到饱，混蛋餐老板每天出最早，还没美丽丽对他 say hello， 是不是想做他的男朋友，点点